超级无敌掌门人20周年 Super Show 22日引爆广州，曾志伟、帅林、陈小春、钱嘉乐、王祖蓝、张馨燕、阮兆祥等兄弟姐妹热闹开唱，更邀得草蜢、张达明、李思捷等担任嘉宾。观众席上则有陈嘉乐的老婆汤盈盈领衔家属团卯劲支持，台上台下星光四射，热闹非凡。作为掌门人灵魂人物的曾志伟众长老在台上分享感受时，均答谢志伟哥的提携，令感性的他眼泛泪光，终于在歌声中倾洒而出。岂会甘心独自被惹哭，他早已悄悄联合众人与台上位投资方之一的钟镇涛庆生，成功把 B 哥也搞得眼眶红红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B 哥。 哎呀，这哪一天给我这么多好友和粉丝同欢同乐，是一件值得感恩的幸事。友情岁月，哭够了就大声笑出来吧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